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4年1月31號。今仔日的經文是詩篇35篇第1節到第10節，民數記29章第1節到14節，馬可福音第5章第1節到20節。今仔日要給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題是獻祭。獻祭佇咱来讲的宗教的信仰行為頂懸，是一個非常重要的事。但是現代教會卻真少地提到這方面的教導。有幾個原因，可能是現代人真無介意教條式的教導，少年人無歡喜受要求的束縛。甚至有人講，這個教導奉獻就是牧者咧教導要來為着家己的樂地啊。事實上，獻祭佇過去的無有經濟的制度，應該是講農業時代啦，這個畜牧的時代所建立的這個奉獻的制度啦，嘛是人家己甲上帝的關係。自從人類有經濟制度，有各種的這個錢以後，收入無擱再用迄種動物，咱來講用影響北，已經是算$了後，這個錢了後，獻祭迄個習慣就慢慢佇迄個改變的中間。耶穌基督捌教導軍隊者有關奉獻的態度，伊舉聖殿中間迄個好嘢的奉獻以及寡婦的兩個錢，佇迄個時代就已經用迄個錢來得奉獻，也因為安尼才有耶穌基督迄個潔淨聖殿中間換錢的櫃台去，互這個錢壓到櫃塗骹。因為猶太人堅持無用羅馬的錢奉獻，因必須愛佇聖殿門口來換錢。舊約聖經摩西傳統內底教導濟有關獻祭的事。今仔日的民數記29章第1節到14節提到無共款的獻祭，有新年着獻的祭。7月初1，恁着舉行聖會，任何日常的工作攏毋通做。就是恁分掃角的日，恁着獻芳芳的燒化祭互上主，就是獻無瑕疵的一隻牛公囝，甲一隻綿羊啊，甲7隻一歲的綿羊，獻素祭的時，就用山油的這個幼米粉一隻牛犅，配合3公斤，一隻綿羊犅配合2公斤，7隻綿羊犅逐隻愛配1公斤，閣着獻一隻山羊犅做贖罪祭，甲恁贖罪。除了逐月日初1的燒化祭，甲做火獻的素祭，以及逐日着獻的燒化祭甲素祭，以及正規的咧獻的特酒祭以外，以上遐的攏着用火燒做芳芳的祭物獻互上主。贖罪日着獻的祭，7月初10，恁着舉行聖會，刻苦禁食，任何日常的工作攏毋通做。恁着獻芳芳的燒化祭互上主，就是無瑕疵的一隻羊公啊，一隻綿羊公，7隻綿羊公。獻素祭的時陣，就用炒油的幼米粉，獻油
牛犅的时，着配3公斤；献绵牛犅的时，着配合2公斤；献7只绵牛犅的时，10只着配1公斤。搁着献1只山羊犅做赎罪祭。搁来，这个拢是赎罪祭，甲逐日献的烧化祭甲素祭，以及奠酒祭以外着献的祭。大了节着献的祭。1月15，恁着举行盛会敬拜上主，任何日常的工作拢毋通做。这日久守节庆祝，恁着献烧化祭，用火烧做芳芳的祭献予上主，就是献无下数的13只牛犅、2只绵羊犅、14只1岁的绵羊犅囝，献13只牛犅囝的时，着配合3公斤炒油的幼米粉做素祭；献2只绵羊犅的时，着配合2公斤炒油的幼地米粉。咱用现代观点来讲，奉献大概分做几种。固定的，咱称做11奉献，是收入的1/10来奉献。也有人因为收入无固定，所以咱知影伊家己愿意甲上帝有约定，每一个月固定金额来奉献，咱称做月定奉献。这部分收入是甲教会经常费有关，用伫教会的管销费用、团契支出、活动开销以及人事费等等。一个教会是毋是发展有伊的潜力，会通看对这个确实执行11奉献的这个比例，以及未定奉献会友的比例悬低，是最明显的一个指标。另外，还佫有感恩奉献，无论是为着生日啦、为着家庭啦、为着特别的事，感恩的奉献，也拢归伫教会经常费的收入。也有特别奉献，亲像建堂基金对我奉献，或者是讲因为小会议决特别暂收款的奉献，拢属于这种特别的奉献，这无归入伫经常费。但是真重要的部分，这个特别的奉献以及感恩奉献，无应该来选用月定奉献以及11奉献的金额，是爱额外的奉献。逐人应该照家己的能力来做，嘛无需要勉强，亲像伫今仔日旧约的规定安尼共款。另外，还佫有一种奉献，保罗讲诚做活祭。伫今仔日新约的经文，咱伫前几工伫咧研读马太福音的经文中间，也有读到，就是耶稣基督伫外邦地区赶鬼的记载。今仔日的经文马可福音第5章第1节到20节记载比较较特别，加上最后一句话：耶稣医好邪神附身的人。耶稣过去甲尼尼乌的迄边岸吉拉辛的地区，一个路船有一个互邪神附身的人，拄着蒙阿波出来，拄着伊。这个人拢带伫个蒙阿波，人用铁链甲伊链袂牢，真侪人用铁链甲骹扣甲伊捆牢的，铁链互伊扯断，骹扣互伊讲碎，无人有气力甲伊制服。伊明日伫蒙阿波，还是山坪乱发，
佮用石头伤害家己。伊伫远远的所在看到耶稣，就来跪伫伊的面前，大声喊：“至高上帝的囝耶稣，你莫插我！我指上帝的名，恳求你毋通苦楚我。”因为耶稣对伊讲：“啥神对这个人出去？”耶稣问伊：“你叫什么？”伊讲：“我的名叫做军团。”因为阮真大阵，伊迫切哀求耶稣毋通赶因离开迄个地区。迄时附近的山坪有一大群子伫咧讨食。圣神求耶稣讲，互阮去伫群遐，通入去因的内面。耶稣准因，圣神就出去进入伫迄群猪。规群猪约略有2000只，伫山坪撞落去湖里，雨水来毒死。饲猪的人就惊甲走去城内，甲乡村来报这个消息。众人就出来要看发生什么代志。因来耶稣遐看到迄个互鬼附身，就是捌互军团甜着的人坐伫遐。有穿衫精神正常，就真着惊。看到的人就将互鬼附身的人甲猪群所拄着的代志甲人讲，因就要求耶稣离开因的地区。耶稣要上船的时，捌互鬼附身迄个人就求耶稣准伊做回去。耶稣毋准，甲伊讲：“转去恁兜，恁亲人遐，将主人民你对你所做遐尼大的代志来报因知。”迄人就离开，伫地加报里传扬耶稣对伊所做遐尼大的代志，所有的人拢感觉奇怪。这个捌去互鬼附身的人要求耶稣互伊来军队伊，用咱现代语言来讲，这个人就是要来献身，放了一切来军队主，将家己当作献祭。但是耶稣基督并无应允伊，反倒转来要求伊留伫本地，传扬并且见证耶稣基督伫伊身上最奇妙的信仰。基督徒是毋是愿意来献上寡妇的2个字？是毋是愿意将家己献祭互主，值得咱做伙来反省？诗篇35篇第1节到第10节，求主帮赞的基督。上主啊，甲我争论的人，求你甲因争论；甲我交战的人，求你甲因交战。求你摕大细的盾牌起来帮赞我，用枪对付追赶我的人。求你对我讲，我是你的拯救者。求你互孝顺我性命的人受凌辱见笑。求你互假冒陷害我的人撤退绕开。求你互因亲像雨风吹散的粗坑。有上主的使者甲因赶散。求你互因的路暗割骨。有上主的使者甲因对赶。因无缘无故设罗网要断我，骨陷坑要害我的性命。求你互灾厄伫无拍算的时临到伫因的身上。你互因暗设的罗网填着家己，跋落迄内面受害。安尼我的心会因为上主快乐，因为伊的救恩欢喜。我规个人拢要讲，上主啊，无人会当甲你比。你拯救困苦的，脱离比伊较强的人；拯救困苦散车的，脱离抢夺伊的人。求主帮助我明白救恩，也愿意全心全意来将家己献上做活祭，
互主来使用，来传福音，来做见证，来互人得到利益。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